现在拆卸啊，拆卸，然后先拆这个，把它弹簧拿掉。啊，多余的胶就不要了啊，多余的胶，快着拿。然后把这个拿出来，这个注意上面的垫圈啊，不能拿掉了，以后后期安的时候不安了，忘了安了啊。这个螺丝分开，这个。垫圈拿掉，高热面积大概，哎，再搬出来，把刀拿出来。